他们为了帮助家计，一星期要工作7天，一天工作14个小时。要命的是啊，缅甸的法律没有禁止童工，就丙罚32块，你会做什么？我会把它存起来。你以前会不会觉得上学好辛苦？有时候会。有时候会。你听到缅甸有这样的童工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我们在这边能像这样子过得这么幸福的生活，应该就要心存感激了。嗯。这次怎么会特别？还有这个组合床呢？就是因为这张照片的因缘哈，因为上人看得很不舍，这是一个刚出生才15天的夏娜小女孩，所以那个时候我们不单单给她一个组合床，而且我们还给他们一个帆布。